今天一定要多吃点，这顿算是你的庆功宴了啊！放开了吃，来，来，筷子，筷子你也吃，那我们开动吧。嗯，小曼，你做的好好吃啊！你这多吃点啊！嗯，嗯，这个好吃。这是你最爱吃的，我专门给你炒的，来，多吃点。谢谢。先搁挑食啊？还不是想留给你吃啊，毕竟明天回市里了。 就吃不了小满做的菜了。你多吃点，不然你划不回去。要不我们一起举杯，预祝子枫摄影作品再得奖，再得奖。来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先搁酒量是不是不行啊？ 这酒很烈的，别名叫三杯土真言。嗯，酒量不好的人可不要喝多啊。好好吃啊，英威，这个给你做的。嗯，哇，好吃点。哎，有，你等我一会儿，你们慢点哈，一定得等我回来啊。酒量不好的人悠着点儿。 子枫，你悠着点。你忘了吗，小满？我是系里的千杯不醉啊。倒是性格，也不知道这酒量还行不行。今天都是自己人，要不别品酒了吧？说着喝了。说了不能再喝了。哎呀！ 没事啊。哎，林夏，真有你呢。林夏，你会的可真多。林夏，小心小心，慢点啊，可以吗？ 不能喝，你就别喝，喝那么多干嘛呀？都说了这酒不能乱，喝醉成这样多难受。子枫，静雯，你们先回去休息吧。 子枫，你明天还不是要走吗？你明天能来送我吗？好啊，明天几点？庄小满，我们演戏到底要演到什么时候啊？ 分不清楚，哪些是真，哪些是假。
你能告诉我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吗？静雯，我能不说吗？那我来说说我的心事吧。小满，你记得吗？我之前跟你说过我有喜欢的人了。我记得，你之前跟我说过，你还说你想为他变得优秀，然后为他留在城里。对。他家世好，长相好，能力好，一切都很完美。除了身边总是围着很多的女人，说实话，我也不知道他是不是一个值得托付的人。但我还是努力的留在城里。我想再靠近他一点。你知道那个人是谁吗？哎呀，你快说吧，谁呀？是林信。林信？但是我这次回来，我看见你们两个在一起，特别的快乐、开心，所以我是真心的祝福你们。小满，我希望你好。静雯，其实我和林仙之间就是假的，我是为了不再被相亲烦扰，我才让他假扮我未婚夫的。原来是这样。小满，我之前一直很担心你和林仙在一起会受到伤害，你们没有在一起太好了。为什么这么觉得？你从小就在大东村长大，但林县不一样，他不属于这儿。你们两个注定是不同世界的人。林县，林县，林县，你怎么还没走？跟你有关系吗？我不走了。你有那么爱种地吗？别装了，这儿没人。我知道你跟小满假扮情侣的事儿了。谁告诉你的？陈静雯果然没骗我。原来你们真在假扮情侣啊。我跟小满是真的还是假的？你看不出来吗？我从大学就开始喜欢小满，你别想结婚。喜欢一个人，时机也很重要。我不会放弃的。我回来了。哦，这么早就回来了？杂草多吗？杂草倒不多，不过看起来该出虫了。哦，出虫先不着急。他怎么了？大黄，过来。这几天也没发生什么事儿啊，小满他怎么了？这女人没完了是吗？这有椅子，你自己坐会儿。等一下，
昨天小满跟我说，你和他之间的一切都是假的，对吗？他真这么说？难道一直都是我想太多了吗？林宪，你可能不知道，我已经喜欢你很久了，你能给我一次机会吧？不可能，我不属于这里。果然，跟静雯说的一样。不是说不着急出丑吗？这几天一直躲着我，我到底做错什么了？我提醒你，不要忘记和我的约定。难道那天陈静雯说的是真的？我记得，不需要你提醒。答应别人的事情我不会食言，我会继续好好假装你未婚夫的。记得就好。你还叫我配合你演戏，看来是我把你想简单了。原来这些日子你的那些关心都是装的。没错，你演得那么逼真，我都是跟你学的。好，那你以后不用装了。你什么意思？有些话一旦说出口，可就不能收回了。你以为我想说伤害你的话吗？回想起拂面暖。